中华是农业大县，除了传统种植的农作物，嘛有以高科技所生产出来的青菜和水果，在台湾高端消费市场有重要的地位。这届位伫参谋乡一间采用荷兰玻璃温室生产无毒蔬果的农产企业，特别捐赠100箱的蔬菜箱，予中华县政府防疫人员。业者表示，伫这后疫情的时代，大家拢爱学习免那个病毒和平斗阵，生活当中有真侪习惯拢已经改变了。这届伫县府团队的努力之下，才互中华县的疫情控制落来，所以特别捐出蔬菜箱鼓励防疫人员。感念县政府一直长期跟彰化县政府一直对我们的照顾，所以我们今天有一个就是说解封的一个感念，把这100盒送给县政府，让我们作为一个县民的回馈之心。那再来就是说，乔伊登它本身就是台湾荷兰温室第一座，全部都是无毒的。那现在因为疫情解封，所以我们才会送给县政府这样子。县议员刘淑芳表示，中华县是防疫模范省，大家拢真肯定，真感谢业者善尽企业的社会责任，将上健康、上好的蔬果甲乡亲分享，这嘛是对辛苦防疫人员上大的肯定。防疫有成欢庆降旗，我们真的非常感谢乔玉登林董事长发挥社会企业的精神给我们第一线的辛苦防疫工作人员最佳的这个打气跟加油。那么也感谢县政府团队这一段时间的辛苦，所以特别把好东西跟好朋友来分享，就是我们乔玉登的蔬果礼盒借这个机会跟我们所有辛苦的防疫人员做一个肯定跟大家一起来分享。林副县长表示，因为有中华子弟参加奥运，所以这间公司特别推出优惠活动，只要拍上中华加油、台湾加油，就当享有买1送1的优惠，鼓励所有乡亲好朋友共同支持这项活动。那这次因为我们也有彰化很多的有彰化的奥运的运动员正在参加冬奥比赛，所以乔伊登林董事长也特别推出这个彰化加油、台湾加油这样的一个优惠活动。那只要打上彰化加油、台湾加油你上网去采购这样的蔬果，就买1送1。投资农业投入农业，这伫台湾并无简单。业者嘛希望会当生产无毒的蔬果，成为国内采用智慧农业来栽培蔬果的开拓者。新中华新闻北边林中华采访报道。